那陈董事长是11届公共系，然后陈景生校长他说比照14届，他不是东海毕业，但是在东海很久，记得很久以前，他就行政会议坐在我对面，他是学院院长，我是电动中心主任，那时候他已经在东海很久。那今天我看到很多位都是老前辈，像洪教授是参与编撰这种校史的这个，所以今天应该有很多问题。然后地方老师也写了很多东西，廖胜雄老师也是前辈，这个沈老师当然是常常也在谈东海，所以我想今天我们可以把时间，也许就是说两位这个分享者分享，然后后面我们就有时间大家互动。那我先引述一下，这个是建校10周年的时候，那时候联董会找了几位，现在来看就是评鉴委员，只是那时候是有日本、有菲律宾、有美国的这个老师过来评鉴东海。那时候开宗明义，在总论的时候他就写说，他说这个族人对最初之理想也有理由感到怀疑，其是否清晰，一如往昔。就说东海大学当初创校的时候是有一些理想的，今天的题目叫做这个东海的过去、现在、未来，然后后面是从创校理想说起。那当初创立东海大学是有它的理想性，但是10年过了，这个评论报告第一句话，总论的第一段就写说我们有理由怀疑说这个理念是不是清晰一如往昔。然后第二个问题要讲说是否仍然完全适用。比如说我们这个60年前创立东海大学那时候的理想理念，到现在是不是完全适用？所以一个是说，比如说我大概是17、18年来东海最短的，17、18年前来东海，老实说我来东海一无所，不知道这个学校的理念，只觉得东海很漂亮吸引我。然后那时候在省部开会碰到廖老师，觉得东海的老师非常有气质，所以我就决定从别的学校跳槽来东海。那时候来东海大概只有几个理由。一个叫做校园漂亮，一个叫做我女儿要念这个幼稚园跟小学，希望转到这边来。另外一个就是这个天下是远见，说东海影响台湾100大有2位是，我告诉你2位东海老师的。那我原来服务那个学校没有半个人，我讲都这个水土应该不错，所以后来又跳槽来东海。但是不只是我了，我相信现在有很多今天老中心都有很多同学对东海创校理念恐怕也清楚，恐怕老师对东海创校理念也一无所悉啊，不要说同学。所以我想这个整个系列的演讲应该是蛮有意义，就是说当初创校10年都在问这个问题，创校理念是否清晰一如往昔，是否仍然完全适用。然后那时候他说，既然做了10年，应该有个喘息的机会，让大家审视一下当初这个作为这个目标是不是还在，那应该怎么做适应那个时代。然后他讲说这个评鉴当初的目的，他说这个应该重申此目标，不仅是行政上如此，教职员间之和谐合作尤须如此。然后他说他们不是来帮东海大学定明确可行之理想，而是责任是激励东海各部门人员、董事会、行政当局、教职员去描绘如何落实创校理想。所以我想，在这个10年、60年的时候，大家来回忆一下东海创校的最初理想，然后从过去看现在，谈未来，然后大家一起来勾勒东海的理想是不是在现今东海是重要的，如何去落实，让东海成为有理想不一样的大学。这个我想是我们空中这个书院办这个座谈的目的。那我就把时间，今天时间其实是够的，那我把时间就交给2位这个分享者。第一位，我就请这个我们的郑董事长来分享。不久前才接到说这个题目的内容，基督立教精神，其实跟我讲的是东海的立教精神，所以那个基督这个领域但是不单纯的讲，我今天在这方讲的都是
不晓得发生什么事，但是就在那4年的当中，在东海的经历，我今天会讲比较多的，就是那个立校精神怎么样子落实在一个学生的身上，让这个同学，让这个学生到今天成为现在这样子的一个人。所以我想，这个应该会比很多的资料更能够贴切的去了解东海大学最早的那个叫做立校精神到底是什么，然后怎么样子去落实和实践在这个东海大学的校园里面。那讲到这个的时候，前面第一章是东海的立校精神，这是给我的题目。那我在想说，东海的立校精神其实应该就是第2章，就是东海大学的基督立校精神，就是这几个字。因为东海大学到今天，不管我们每一个老师学的经验是什么，但是不可否认，我们是一个基督教大学。当初设立的时候，东海大学，我特别把东海大学这4个字写出来，就是因为我们是一个大学，所以怎么样子让一个叫做基督立校精神去落实下来，其实是落实在大学的里面。那这个到底在东海大学产生出什么样子的一个结果，或者叫做特色？我最近在看校史，几十年的校史。现在东海大学又面对一个些挑战，像所有人都在这里，相信你将来有时间回顾。今天晚上在这里讨论的时候，要记得在东海大学现在有一个争论，东海大学的定位到底是什么？定位到底是什么？我们是一个研究型的大学呢，还是一个教学型的大学，还是研究教学并重的大学？我老实说，再过10年、20年吧，这个争论也都不一定会有一个非常清楚的答案。但是当谈到一个大学的特色的时候，今天在台湾660几年大学，其实大家在问的就是这一句话：东海大学，你是研究型的大学，还是这个教学型的大学，还是研究教学并重的大学？大概就是问这个。东吴大学在年以前，再稍微再早一点，刘兆全校长去当东吴大学校长的时候，他直截了当的就讲一句话：东吴大学绝对不可能成为研究型的大学，也不需要去做这个无谓的努力。所以东吴大学定位做一个教学型的大学，然后全力这几年下来确实有非常好的成绩。但是东海大学我们要讲说，我们要做一个教学型的大学，我想在校内这个纷争就不知道哪一天才能够平息。关键就出来了，东海大学最早设立的时候，立校精神的理念，你看不到一个字说东海大学是一个研究型的大学，我们甚至连研究所都没有。如果我们要做研究型的大学，我们一开始要有研究所，像清华、像交大当时的我们不是。所以东海大学一开始立校的时候，绝对没有把自己定位成研究型的大学。东海大学立校的时候，有没有把自己定位成教学型的大学？我老实说，去看一看所有的文献，我们这些前辈有很多研究的，你们去了解看看。据我所去了解的，好像也没有。东海大学根本连想都没有去想说，我们东海大学要成为一个教学型的大学。但是东海大学在立校的最起码前面20年，前面15年，是不是一个非常有特色的大学？全台湾只要知道东海大学的人，没有人敢说不是。是不是一个一流的大学？绝对是。我们又不靠研究，又不靠教学，我们怎么样子能够达到那样子的一种境界？这个就是东海大学最特别的地方。所谓特别的地方，就叫做特色。那这个东西，我今天在这讲，因为讲到立
立校精神，那就要回到最早的时候，看最早的时候是怎么做的才依照。但是我今天后面我一定会跟大家提出来很大的挑战。我们如果只是缅怀过去，研究历史，这个今天在这里这就没有太大的意义。特别是同这些同学，大家一起参与的时候，怎么样子为了将来，我们还能够做什么？应该做什么？所以我想，我开场，我先跟大家稍微分享一下今天上。刚才罗老师问我说，我要讲多久？给我的时间是45分钟，现在已经讲了多久了？那我跟罗老师讲说，如果把我的领受跟我今天预备的这个答案全部都讲出来的话，说给我1个小时恐怕不是太够。我真的要这样子，给我1个小时应该是不够。但是我想我也只能够说简要的把一些我自己的看法，然后能够去表达出来。然后我想说多留一点时间，让大家能够互相的讨论，有什么大家想要知道的，在我能够讲的范围，我能够了解，我所了解的范围，可以跟大家一起。所以东海大学的基督立校精神，东海大学立校精神，我老实说，就是这几个字，叫做基督立校精神。这个是东海大学跟全台湾非常非常多的大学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基督立校精神。他讲到基督立校精神，他接下来这里面一个是大学，东海大学。我们的立校精神，我们不是办一个小学，我们不是办一个中学，我们是一个大学。在一个大学的里面，怎么样子能够把基督立校精神，或者叫做基督的精神在下一章，就是基督精神这4个字，成为这个大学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特色，而且能够让这个大学因着有这个特色，成为一流的大学，顶尖的大学。那这个就是东海大学开始的10年、15年，甚至我所了解的应该没有做到20年。东海大学一直都是全台湾，那时候是考联考的时候，我们私校第1名，没有第2名跟我们差了相当大的距离。最近还有一个12届的校友跟我讲，以前啊，我们联考的时候，我们一个系最后的1分啊，是下一个学校那同样的系的最高分。这样讲不知道能不能听得懂啊？东海大学我们系叫工业工程系，最低的1分，比那个时候中原大学的工业工程系的最高分都还要高。选了这个之后才会再去选其他的学校，在当时确实是这样子。我考进东海的时候，我考到工业工程系，工业工程系是东海大学工学院的第3个系，而且那时候就是只有3个系。我们那时候是有一个叫做工学院，一个是建筑，一个化工，一个是工业工程。建筑系那时候分数还不是最高，那时候化工系分数高。工业工程的分数是在这3个系当中最低的。我们那一届考进东海的人18个人，我是考18个当中第16名进东海。下面还有2个人分数比我少1分，联考的分数比我少1分进东海。但是我考进东海的分数，还能够在台大工学院还能够上2个系，而且绰绰有余。所以就是我考上东海的工学院的最后一个，所以倒数分数的最后一个，还能够考上台大，还能够有2个系。所以可以想象得到，在当时我已经是第11届进东海的时候，那个时候东海大学的这个因为那个时候联考的非常清楚哪一个学校排在哪里很清楚。但是我们今天不是要讲说当年有而是说考进东海大学的时候，我不知道说来到这帮是什么。刚才罗老师说，他因为这帮校园很漂亮，被吸引就来了。老师说，我进东海大学的时候，整个东海大学那个树
树我们有几棵嘛？因为前面几年才开始种树，一棵树种个10年也长不到哪里去。然后，从路思义教堂往下看啊，包括老师宿舍这边啊，一片黄沙，一片黄沙，就是说下面不像今天看起来是这样子的。所以东海大学的校园当时啊，最起码在我的印象当中，要讲说是美丽的校园啊，跟我在东海大学的印象是连不起来的啦。没有什么叫美丽的校园，那真的美丽的校园，那时候到台大去嘛，到师大去，台北我住在台北，到台大去，台大的校园、师大的校园，那个是真的是比较美丽的校园。东海大学那个时候，这个本身学校本身没有什么，走出校外，那个时候台湾大道没有拓宽，我们走出去就有一家面店，然后那个时候从东海大学校门口还可以看得到那个叫做公墓啊，那个叫做土地公，那时候看得到，现在看不到。放眼所及嘛，放眼所及，一片黄沙，包括现在的农种啊，可是你看得到的地方大概都是黄沙。在那样子的情形之下，进到这个学校，我已经是第10届，这样子的一个完全不吸引人的校园，能够成为台湾当时确确实实私校第一。那在包括公立大学比起来的话，东海大学也是还在非常前面。OK， 这个是当时的背景，造就这个情况，其实就是基督立校精神的实践。我再一次强调，为什么我会讲这些？因为这个是当时的状况，而且是确确实实实际上做的。虽然到后来10年以后检讨的时候，有一些觉得可能还没有做到那么够，但是确实是因为做这个，才造就了当时的东海大学。今天我们所看到的绝大部分东海大学的优点，在当时其实是没有的。我再强调一次啊，不要以为今天我们看到东海大学的很多好的地方，这个是建校的时候、设校的时候就有了。再看到这个创校前的大屿山，你放眼所及，就是像这个样子。东海大学你看得到的啊，大概就是像这样子，就是像这样子。放眼所及，一片就是像这种。然后东海大学这边我们大肚山又风很大，所以住在宿舍里面非常辛苦，每一天要擦桌子，要擦窗户，对，随时都是一片黄沙。你只要去上课回来以后，就是一片黄沙。对今天的东海人啊，讲起来吧，叫做不可思议。对当年我们那个时候的东海人讲起来，看到今天这个光景，我们就觉得说很幸福啊，对不起啊。但是要晓得，东海大学能够成为一流的大学，不是靠着校园的环境，真的不是，是靠着多少很好的老师吗？我老实说，我怎么看也不太是看得出来。早年的这些老师当中，有多少是真的是全台湾？当然有几位，但是真的也不是。既然不是靠老师，又不是靠教学，又不是靠研究，又不是靠校园，为什么我们能够在台湾的私立大学当中，不单单有一席之地，而且是在顶尖的位置？这个今天晚上，如果大家想想看啊，应该我所体会的应该是有一些道理。好，接下来所谓的东海大学的基督立校精神，其实简单讲一句话，就是基督精神如何落实在东海大学这样子一个学校的里面。我简单讲，大概是这样子，就是基督精神如何落实在东海大学，就是基督立校精神的这个叫做实践。那因为用这样子的一个思维，就可以去想说当年怎么做，后来怎么做，接下来我们应该怎么做。那当年因为这样子做，可以在我们东海真的，如果你用实话讲啊，我们东海的优点啊，
现在有的优点，那个时候基本上是没有的。在那个样子困难的情况之下，我们尚且能够做到那个地步，我个人我老实说，我非常的觉得啊，今天如果我们还能够把当年的那个立校精神再找一些回来，我们真的是会在台湾160多间公私立大学当中，我们会是这是一个叫做有特色的大学，而且这个特色会让我们加上现在有的这些这么好的，我们现在研究的老师是说比当年多了不知道多少。当年那些老师，希望这些前辈啊，您去研究看看，当年前面10届的老师看有出了几个 paper。我相信现在的这种 paper 啊，现在的这种叫做研究的这个量跟值啊，绝对比当时好不知道多少倍。因为那时候我们连一个研究生都没有，老师自己其实基本上是陪学生的。所以我的意思是，我们今天觉得很重要、很好的或者这些，想想看，当年在那么艰困的环境之下。那个艰困的环境之下，我们能够在很短的时间，不到10年的，其实有2年3年，我们就在台湾就算是占一席之地啊。那这些我们想想看，也许是我们在下来，我们继续开创是什么？开创将是我们的格言。我们想想过去有的，将来我们再做一些新的东西，我想。东海大学一定是不一样，所以今天晚上基本上我要跟大家一起来探讨的就是基督精神如何落实在东海大学。那这个又回来一句话，什么叫做基督精神？下一章，基督精神非常多。如果你是有基督教信仰的背景的话，简单讲，我讲的比较教会的术语，就是基督精神就是十字架，就是十字架。十字架怎么样子落实在东海大学？基督精神讲到说基督精神是十字架的时候，其实基本上它是两个面向，一个叫做爱，一个叫做人。所以基督精神十字架表达出来的一个是爱，一个是人。这个爱跟人到底要表达出什么？所谓基督精神十字架的那个爱，其实就是这一句话，就是这一句话。如果你念的话，我们一起念一下。约翰福音3章16节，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基督精神它不是一个空的一个想法理论，而是它是有圣经的根据，它从圣经的里面基本上是从这里来。那这句话来了以后，这句话造成有一个结果，就是神是爱所有人，不管人种，不管贫富贵贱，不管健康软弱，不管任何一个人，都是神所爱的。而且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就是十字架，就是为了要救这些人。这是一个很根本的，我们叫做基督精神的最基本。接下去的这一章。接下去这一章是哥林多前书6章20节，这一章很特别的就是说，他说：“因为你们是重价买来的，你们是重价买来的，每一个人，在十字架之下，我们是基督牺牲重价买来的。”它产生出2个效果，第一个效果就是每一个人都是在神的眼中是宝贝，不可取代的，所有的人。包括我们今天坐在这里的每一个人，不要记得，我们都在神的眼中是宝贝，是不可取代的。我们是重价买来的，然后，所以他说要在我们的身体上荣耀神。所以我们在身上，在我们的身上，我们就必须要具备那个叫做道德的形象。对，这个身体上荣耀神就是，所以我们在很多的事情上面就不可以做。或者应该做，或种种这些，跟这个有关。但是所谓重价买来的，这个是指的那个爱所产生出来的就是真。接下来这2节，这一节圣经
约翰一书4章19到21节嘛，这一节这3节的圣经说，我们爱，因为神先爱我们。人若说我爱神，却恨他的弟兄，就是说谎话。不爱他所看见的弟兄，就不能爱没有看见的神。爱神的也当爱弟兄，这是我们从神所受的命令。这个就是神给我们的命令。这是因为我们爱，因为神先爱我们。神先爱我们就是根本约翰福音3章16节，刚才的那个哥林多前书，我们爱是因为神先用重价来赎回我们，这个互相的解。所以意思就是说，我们能够去爱人，这是神给我们的命令。但是我们能够去爱人，也是因为神先爱我们。啊，这是一个最基本的，就是基督精神的一个基础。好，接下去。这一句话在约翰一书3章16到18节，好，我用念这段话说：主为我们舍命，这个刚讲的就是十字架。主为我们舍命，我们从此就知道何为爱，我们也当为弟兄舍命。这个话非常特别的，就是看到十字架的时候，特别是天主教的信仰，看到十字架手上有一个苦像，有耶稣的像、受难的像，所以我们看到十字架就是看到苦难、受苦。但是圣经里面特别提的就是说，主为我们舍命，十字架要表达的是爱，是神的爱。但是我们从此知道何为爱，而且我们也当为弟兄舍命。我们用这个爱去爱，就是刚才我们看的另外一段经，我们能够爱，因为神先爱我。但是下面这2句话说：凡有世上财物的，看见弟兄穷乏，却塞住连续的心，爱神的心怎能存在他里面呢？教子们呐，我们相爱，不要只在言语和舌头上，总要在行为和实践、按诚实上。这个就是基督立孝精神的实践。这个就是怎么样子，我们领受到爱，我们要成为一个能够去有爱的人。这个，那还有世上财物的，这是一个举例子。它其实意思说，当你有别人没有的时候，你怎么能够不去帮助他？怎么能够不去关心他？意思就是这样子。所以当这样子的这些的经文构成我们东海大学开始立校的时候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契机。好，接下去下面的基督精神，我简单的把它讲一讲，简单的浓缩，就是成为一个有爱的人。东海大学的基督精神就是让我们成为有爱的东海人。我不讲东海大学的学生。因为事实上，我看到，我经历到，我感受到，到最后是所有的东海人，其实有形无形当中都受到这个非常非常大的影响，远远超过我们所想。东海大学开始立校的时候，我们会看到说什么劳作制度啊，什么2年的英语啊、英文啊，还有什么这个很多的这些东西。但是老实说一句话，真正基督教、基督精神的。我们讲基督教，基督精神的落实，其实到最后是这个。那这个它怎么落实？好，接下去基督精神如何落实在东海大学？这刚才的一个例子，有大家思想。我把它转换成如何在东海大学培养出有爱的人，有爱的人。这个是刚刚开始立校的时候的一个理想。后来怎么样把这个理想落实下来？我们继续往下看。因为这一段话刚才我念过，他说：“教子们呐，我们相爱，不要只在言语和舌头上，总要在行为和诚实上。”前面说主为我们舍命，我们从此就知道何为爱，我们也当为弟兄舍命。这中间有一个挑战，就是所有的我们讲说把爱活出来。有2种，一种叫做言语和舌头上用讲的，讲很多，另外一种是行为和诚实上是做的。讲的跟做的，在这段经文的当中，它有一个差别，差别在哪里？差别在对象。你说你是一个基督徒，你说你是一个有爱的人，不管是不是因为基督的爱，你是一个有爱的人，那我会问一句话：你有没有你爱的对象？我们讲这个爱不是男女那种感情的爱，而是一种关心、一种照顾、一种体谅这样子的爱。
样子的基督人的学校，我绝对不是随便乱讲。接下去，所以基督精神如何落实在东海大学？如何在东海大学培养出有爱的人，跟爱是有的对象？所以，我们东海大学除了是学术殿堂之外，如何建立有爱的人际关系？这个人际关系包括同学跟同学中间，包括老师跟同学中间，包括老师跟老师中间。我再强调一次啊，这一个东海大学开始设立的时候，建立有爱的人际关系，不是只有同学跟同学，包括老师跟老师，包括老师跟同学，也包括同学跟同学，而且不是个人我有感动我去做，不是，而是有制度的、有计划的、有系统的、全面性的，一个不漏的下去推动。这个是东海大学当初立校精神、基督立校精神落实下来的时候，就是除了学术殿堂之外，一个大学研究重不重要？学术重不重要？没有，一个大学研究学术重不重要？认为重要的请举手。谢谢。我养书院的学生应该是会比较有年龄比较大的啊，我想这当中有几位吧。没有一个人会说研究不重要，所以我不是说研究不重要，不是这个意思。请问一个大学教学重不重要？当然重要，所以这个不用问，当然重要，不然大学不是教学那是做什么？所以教学也重要，但是除了研究，除了教学，除了一个学生来上课，上完课以后，一段时间之后他拿了一个学分，到最后他学分够了，他毕业，他在基本的知识上他有一些领受之外，东海大学跟其他大学不一样的地方在哪？最起码在早年立校的前面的那将近20年的时间，除了这个之外，再下一张，特别，我现在讲的初创的时期，这段时间是最能够表达东海大学最早立校精神的。第一个就是校园整体的规划，包括现在文理大坝，包括所有的这些同学，上课一起从那边走，下课一起从那边去到餐厅，去到那个什么邮局，去到民间馆，去到那边，就是大家有非常多学校制造的机会，让同学当中可以产生很多的互动，就是人际关系。那这是一个。然后基本上当时前面的将近16年是小班制教学，这个小班制教学，它不是说随便想的，小班制教学为的是要落实基督立校精神，而这个基督立校精神是为了要让学校老师跟学生、同学跟同学中间有一个很特别的我们叫做人际关系。小班制教学，但是有设计的，所以当时全体的老师全部住校，没有一个老师例外，教职员全体住校。当时所有的学生全体住校，包括家住台中的学生也要住校。家住那个时候我的同学进去的时候，同班同学有一位是校长的儿子，校长住在校长公馆，这个他的儿子必须要住在哪里？必须要住在哪里？宿舍，必须要住在学生宿舍，住在我的宿舍隔壁没有几间，平常不能回家的，不可以，就是需要住在宿舍。他的家在哪里？他的家就是康文楼，但是他不能够回家，他必须要住在宿舍。为了做什么？因为他如果一直住在宿舍，他跟同学中间的互动就会少很多，所以刻意安排学生、同学跟同学中间的互动，老师跟同学的互动，这个是刻意安排的，就把学校一进学校，所有的同学都分组，然后每一个组都会安排老师，包括职员，不是只有教员，不是只有教员，包括老师会做家长，这个组家长，然后4年的里面。这些同学就是这个家长，除非那个家长有特殊的什么休假或者什么，不然的话4年就是这个家长。我老实说，我对东海非常非常怀念的一点就是当年有老师做家长，因为老师定期的
有些老师比较勤快一点，每个月会请这些同学去家里面吃一些好吃的。那最少一年最少会有2次，圣诞节一定会请去。那去的时候就整个小组人去。最主要的不是在那个，而且通常那个时候我记得是礼拜4的晚上，礼拜4的晚上是叫做不是团体，那时候不叫团体，也不叫小组，就是反正礼拜4晚上，所有的同学就会，老师会接待嘛，接待，但是不是吃大餐，就是到他家里面去，这个老师基本上不是导师，学校导师有另外导师，这个老师就会，那所以产生一种的关系，就是我们常常有事情的时候，未必会去找学校的导师，而是会去找什么家长老师。我的那个家长老师，我出来就业第一份工作是他帮我找的。我毕业了5年以后，他打电话给我，说台湾那个什么高雄有一个高雄电子，我住台北，高雄有一个高雄电子，他在那边有一个研究的工作，他需要有一个人去帮忙。然后他问我说，我可不可以去？毕业了5年以后，还打电话去找我。结果后来我那时候正好有一个空档，我前面的工作结束，后面工作还没开始，正好有一个空档，结果我就去。一个老师5年之后，毕业5年之后，还会知道这个同学的电话，打电话找到这个同学，请他去做一个事情。你们可以想象得到，当时的那种老师跟同学中间的互动的关系是多么样子的，叫做让人怀念。那这个是初期的时候，这一段的时间，这一些的做法，通常在校史的里面比较少提到，很少提到。但是这个是实实在在基督立教精神的落实实践。这是东海大学那个时候可以凭着非常不美丽的校园，没有特别好的老师，对不起，当时知道有几个大师在，但是只有几个什么徐福观什么这些，但是真的，平均讲起来没有那么多真的很好的老师，但是能够在台湾当时的环境的里面，我们能够成就一流的大学，我真的要说，真的要是这个东西。是这个东西，我实实在在经历，但是很少，后来有在教室或者什么东西去提到，但是我真的讲，东海大学到今天，不管我们现在变成什么样子，还在享受这个叫做余韵，还在享受这个当年的这个。而当年除了这些之外，我没有再写出来的还有一些。当年东海大学有一些叫做宣教师，从海外来的宣教师，这些人他们在各方面都是非常能够足以做学生的榜样，他们真的是叫做身教榜样。那我想现在大部分都凋零了，那现在新的同学大概不一定能够认识，但是老实说，在当年15届、16届前东海大学的同学，大概做的最怀念的师长，大概都是。那这些人他们真的是用牺牲奉献的精神来到东海，只是为了要实践立教精神，他们来的。而他们在东海所造就出来的，就是东海大学。对不起，这45分钟还有多少分钟？还有5分钟啊，5到10分钟，还有5到10分钟。我这一讲接下去，真的讲1个小时。所以看看当时草创的时候是这样子，因为我真的是时间有限，我不能一直讲下去，不然的话那个时代的那个时候的故事啊，真的是多到说，但是真的是那个时候，一届那些东海的同学，造就及后来整个东海大学在台湾，甚至在很多地方，我不敢讲说全世界，但是在我已经变成是。大学有一个特色，那时候东海大学这一个特色是全台
一直到今天，这个特色还是全台湾没有第二间大学有的。当年的这个特色，虽然只维持了不到20年，但是这个特色就是立项的时候，那个基督精神实实在在落实在这当中，不是靠，就是关系。我本身是一个实实在在的叫做受益者。我们今天在讲东海大学早年的时候会讲通识教育，确实通识教育我们是开创的，我们必须其他比较早，但是今天大部分的学校都有通识教育。确实劳作教育我们也是开始通识，而且通识教育、劳作教育基本上也是基督精神的一个落实，但是这一些都不是让我们东海大学成为一流的顶尖的大学的最重要的因素，最重要的因素其实当然这个。结果后来我们人数增加了，因为种种原因，反正我不是要做，所以到了25届左右的时候，当时有一个反思，提出来一个新的办法，也希望说在东海大学除了来这里上课、学到知识之外，能够在人际的互动当中能够增加。但是那时候的老师跟学生的比例已经不足以去做这个叫做什么小组家长式的是已经不行了，所以那个时候的老师学校的方面在努力的就做了一个方式叫做学长姐的制度，好像做了将近10年的时间。那到最后因为人数不断的增加，所以实在叫做做不下去。但是学长姐的制度在做的时候，其实它基本的意思就是想要把立校精神的那个人际关系的互动，老师跟学生、学生跟学生中间的那个互动，那个除了就再简单讲一句话，除了上课之外，除了参加社团之外，同学中间能够有一个全面性的、制度化、由组织、由学校来推动的一个可以促进、增加人际当中互动的一个做法，对不对？所以当时有个学长姐的制度。那这个后来也是因为学校继续增加，我想增加到8000个人、10000个人之后，大概就做不下去了。做不下去以后就不知道该怎么办，就定掉了。所以我刚才讲的说，我们东海大学有一个格言叫什么？开创将是东海大学我们的格言。所以这个是尝试在人数增加之后去做这个实践。曾经这样子做过，我的印象当中，如果没有做的话，大概有10年的时间，然后后来就停下来，然后一直到大概5年前、6年前，我们又有一些新的尝试，这样子，那个就叫做 Alpha System， 我不晓得这个名词用的对不对，是叫 Alpha System， 因为我看这个60周年校庆的里面就是写这个字，说我们东海大学我们尝试用 Alpha System。就是想要去恢复，想要去落实一些的这个叫做基督精神，落实在校园的。Alpha System， 我想现在在这里的应该很多人比我知道，但是做有没有困难？有非常多困难，特别是不是个人感动下去做，而是要全面性的下去做，那个困难真的是非常多。但是问题是 ，Alpha System。他其实在努力的想要做一个开创的时空，在现有的基础上面，因为这个东海大学最起码他当年的那个土壤，它是可以接受这样子的一个植物生长的，所以 Alpha System， 老实说，当初我们做的在东海做的有声有色的时候，我特别请东吴大学的校牧来参观。然后我跟他讲说，你东海大学可以做，东吴大学一定可以做。结果回去以后，他跟学校校长什么这些主管谈了以后，跟我报告说，这东吴大学 impossible， 绝对不可能。如果一年有个200个、300个、400个学生来做，就是新生有一点点机会，全面性的做，不可能。他说，而且他跟我讲一句话，全台湾除了东海之外，没有一个学校可以做得到。讲到这样子，那事实上后来我下去了解中原啊，包括什么清华大学很多学校我去了解，结果讲到 Alpha System， 大家跟我讲一句话，
除了东海，其他学校不可能。除了东海有，别人没有的，这个就叫做东海大学的什么特色。可是那就需要你花钱，未必需要花很多钱，但是需要有什么？我前面讲，需要有什么？有爱的人，要有爱的人才能走。你没有爱的人，每一人把自己管好就好了，别人干我什么事？别人干我什么事？我老师我把书教好就好了。这个学生他学多少，他将来就业怎么样子，干我什么事？非常直截了当的讲，我问过非常多大学的，包括东吴的，包括台大的，包括很多老师，非常好的老师。但是我问他说，你跟学生说，学生中间是我上课，他到最后打一个分数。那我说这些学生有没有什么困难，会不会找你？大学不管这种事，我再强调一次。学生有没有困难，会不会找你？会不会找老师？那老师跟我讲，大学不管这个事，这个是高中以前的事。大学不管这个事，但是唯独有一个大学当初就是把这个东西拿出来，当成我们的特色，而且还下去落实的。学生有困难，就是应该找老师。那后来因为学生太多了，老师不够，就找学长姐。学长姐没办法处理的，就找老师。我一直到今天我还是很纳闷的，这样的一个想法有什么不好？有什么不好？为什么做不到？因为要成为一个有爱的人，是需要培养的。而当年东海大学开始最起码10几年、20年，刻意的在培养这样子的人，后来也想要培养这样子的人。阿尔法其实我相信也是想要培养这样子的人。来，我提出来一个比较简单的挑战：博雅书院好不好？当中博雅书院的进步是，有几个是博雅书院？博雅书院没有来。没关系，请问你觉得博雅书院好不好？没关系，坦白讲没关系，我可以去什么秋后算账问。谢谢，鼓掌鼓掌鼓掌。鼓励同学多。我老实说，博雅书院，但是博雅书院如果照着现在这样子做到最好，最好的境界是什么？是一个博雅生的自我实现。博雅生的自我实现 ，OK， 是蛮很好。但是如果我们要让这个博雅生在自我实现的时候，还能够再加上一点点的东西，就是OK， 在自我实现的同时，他还能够去关心到比他少的人，比他少的人。如果博雅生书念得很好，他可以做一个很好、念书很好的博雅生，但是他如果能够再多做一点，他能够去帮助那个功课不是那么好的同学，这个中间有一点点差别。但是这个差别就是当年前面10年、15年、20年，都还是致力于落实在校园里面的事，但是后来没有，后来努力想要去恢复一些，但是到现在还是一个挑战。但是我是在想说，如果一个同学他在各方面都很强，都很好，但是他如果能够再多一点点关心，比他多一点的同学，特别是当他是学长姐的时候，他能够去关心只要一个就好，学弟妹。如果这样子的人稍微多一点点的话，这个校园会怎么样子？会增加一个氛围，那个东西叫做什么？讲不出来，我们很难去讲。但是东海大学曾经有过，而且因为我们有这个东西，让我们成为一流的顶尖大学。我真的要再强调一次，东海大学早年的时候成为一流的顶尖大学，真的不是靠着校园。大家不要误会了，我们因为校园很漂亮，大家来了看了就很喜欢。我第一次从台北坐火车到台中火车站，然后等那个公车等了好久，
旧的那个校务室办公室前面那一站下来，然后拎着包包，我爸爸陪着我，然后我们去到那个男生宿舍。老实说，我一看到那个光景，我就说，第一个印象就是很想哭了，相当后悔。看到那样子的环境啊，老实说，还真的不是人待的环境啊，绝对不像今天现在的学生啊，说哇，来你问我家长很高兴了，很满意，这是现在的思维，以前没有这样子想法的。但是念下去了以后，就发现说，我在高中都没有那么多老师关心我，听得懂吗？你想想看，你在高中有几个老师关心你？老师偶尔找你去讲讲话。如果你比较有问题，那个什么辅导师会找你，啊，然后再有问题就是训导处找你。多少的老师对人真正关心？但是在东海来说，真的不一样，真的不一样。哇，领受到那种满满的那种叫做爱跟关心，真的是，而在那个时候18岁，所以你要讲说立校精神怎么落实下来？前面讲的大概是，那Alpha System，我想我不多讲，因为这当中能够比我讲的更多的人很多。如果你们不了解，我想有几个老师能够给我一下。我不是说Alpha System就是最后的solution，不是，好像我5分钟10分钟都已经过了。接下来，这个样子可以讲1个小时，我不会讲那么久了。未来的发展，我今天开始来讲，到底我们东海要怎么办？我可以讲，东海大学在我们那个时候，很多东西有，老师的爱关系都有，但是我们有一项东西是没有的，吵的是什么？我们是第10届的毕业生，第11届的东海学生，有一个是现在学生有，我们那时候没有，知道是什么？校友，现在有12万的校友，我们那时候有几个校友？我们那时候每一届200个，在我之前东海毕业的10届2000个，2000个校友当中70%到80%毕业以后，全部出国了。东海大学留在台湾的不到20%，然后几年之后留在台湾的几乎不到5%。我是少数没有出去留学的人，我在台湾就业，所以东海大学当时在台湾找不到什么，大声一点，找不到什么校友。那今天我们有10几万的校友 ，OK， 关心就是什么？人，不是用一个机器，不是用一个什么程式，不是用一个什么，不是用LINE，不是用这个。关心是人跟人中间的一个关系。我们现在怎么样子善用、结合这10几万的校友？在校生才就1万多个吧，10几万的校友当中，只要10个校友有1个愿意关心东海现在的学生，每一个同学都有学长姐，而且这个学长姐还是在社会上已经有过历练的、有过经验的。想起来，我老实说，我晚上就被偷笑，对不对？我这样讲不晓得能不能体会？这个是我们以前东海没有的东西，现在有的。但是我们有这些东西，我们不去用它，那个真的是在圣经里面说，这个把1000两藏在地底下的，这个是什么？要打屁股的，这是一个。第二个就是老师，东海大学现在老师虽然跟学生的比例跟以前完全不能比，但是东海大学我相信，在东海大学任教。它绝对不是只有一种叫做我是来教书的，我是来做研究的，东海的学生跟我没有关系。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就我们东海立校精神就没有了。但是我相信东海大学的老师当中，还是有很多人有这样子的热忱，有这样子的一种精神。只是说我们怎么样有计划、有系统的、有组织性的、全面性的去做。还有一个就是东海大学现在，我们现在同学多了，表示我们的学长姐也多了。所以Alpha System其实就是用学长姐、用老师、用学长姐来关心每一个同学，
我要强调的就是，每一个同学没有一个例外，他不要被关心那是他的事，但是在整个事实上面还是就是他有事情，他真的不管是跟女朋友分手，或者是家里面破产了，或者是出了什么状况了，或者任何的事情，甚至是功课上的事，他一个人他可以分享，他不会说是没有人可以讲。当然，有一个人可以讲，就表示说有一个人是愿意说、愿意听的。没有人要听，他就跟谁讲。那我们现在要找的就是那个要听的人，要听的人。没有人要听，他跟谁讲？那早年我们真的是有事情，我们就会找老师，会找老师。同学中间当然会彼此先讲一讲，但是很多事情同学中间是没办法解决，就找老师。而且找老师是天经地义的。我再强调一次，当年我们在找的老师都不是我们的导师，都不是我们的导师，就是我们那个家长小组的那一个老师，因为我们跟他们互动比较多，而且常常这个老师跟我们是没有功课上面直接的关系的。我们基本上他不是替我们打分数的，因为我们找他。OK， 今天除了这些之外，东海大学当年没有的，现在有很多好几百个，我不晓得有几个人呢，是住在学校里面的什么退休老师。那这些退休老师放在学校里面，别的事情不好做，但是请他来关心什么？关心同学。可以问问这些退休老师，我愿意讲，这些退休老师他们比较有时间，他们比较有经验，还真的是可以。这些都是以前没有的，现在有的。所以把这些结合起来，还有一些所谓的叫做东海之友，就是不是东海的学生老师校友这些东西，但住在附近的人，包括东海跟东海大学有合作关系的企业或者是这些，这企业里面的人，包括中科，这个台中工业区，种种这些，如果这些大家联合起来，我的意思就是说，学生在大学的里面，当然所有的大学都注重学生他的学习、他的功课、他的研究精神，这个我绝对不否认。但是除了这个之外，东海大学当他来到东海大学的时候，可不可以给他再多一点点？就是培养出什么？就是有爱的东海人。所以这个关顾每一个同学，不是只有在校园期间，而是毕业以后还能够再陪着他一段时间。因为现在大学毕业生，要进到社会，确实是需要有一点点的挑战。我当年那个时候，我毕业的时候，有3份工作在等我，但是等我并不表示说我那个工作可以做到今天。我那中间还是一个换工作的时候，我不知道说为什么，我正好前面的工作停掉，不到2个礼拜，我以前的那个家长会打电话给我，他从哪里听到说我现在在找新的工作，我不知道，我真的到今天我不知道，我也没有问过他，但是他就打来，那我正好空白，而正好他知道我可以，他要做的那个事我可以做得好，而我真的去做，而且老实说还做得真好，做得真好。但是毕业5年了以后，还有人能够这样子做到。我相信在其他的地方、其他的大学、其他的地方，偶尔少数的也有可能。但是如果想到说在东海大学，在当时是一个全面性的，每一个同学都在这样子的一个网络的里面的时候，这个是完全不一样的，对不对？最后就是培养出一个有爱的东海人。所以这个有爱的东海人，绝对不是只是有爱的东海大学的同学。真正关键是什么？真正的这个东海人，这个关键是什么？是什么？老师。如果老师不能够开始，或者不能够有一些老师愿意开始做，所有讲的这些，到最后只是学长姐的制度。Alpha System 是进一步有老师参与，但是怎么样子鼓励？我要说，我非常欣赏的就是帮助同学在很早的时候能够找到比较清楚的方向，
去自我实现。但是我的想法也许比较更大一点，那个是从早年的基督立校精神来，就是东海大学这样一个校园，这样一个学校，这样子一个教学的制度的组织，能不能让所有的东海人都能够去自我实现，包括退休的老师，能够在现在的这个往上再提高一点，除了自我实现之外，还能够再进一步的去关爱、去关注到有需要的人。一般来讲，如果可以的话，东海大学会变成什么样子的一个大学？研究照样做，教学还是要进行的。我没有一点点要贬低，我要书院做得很好，继续做，都是一样。但是在所有的这些上面，再加上这个叫做东海的立教精神的落实下来，在下面教学。简单讲，东海大学